需要看首相的原主关注后，点击视频下方头像可私聊老师。我们来看视频中的首相图解，首相非常乱，三条主线均有杂文环绕，平时生活充满了忧虑之心。不管是事业上还是在感情上，你都会非常操心。在你的大拇指第二关节手掌虎口处的位置，呈现出的几个眼状纹，一般有此纹理的人都是非常聪明的，而且直觉很准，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第六感。一般正常的，你在记忆方面是有非常出色的能力，在感情和事业上你会非常操心，而且有的时候会非常困惑。不过好在财运上你不用太过于操心，命中有财。需要看相或者批八字，可以加老师微信 66723319。